跟个傻逼似的。怎么这么傻呢？Hello， 你好胖。感觉他好暴躁。打扰你了。你是没吃过饭吗？长得真丑。咪蒙咪蒙。看我干嘛？就这只猫，它喝水喝了得有2分钟了，它还没喝完，它又要喝，它已经喝了3、4分钟了吧？哎，怎么了？看我干什么？你好胖呀！啊！你怎么长这个样子呀？你怎么戴面具啊？妈妈，你怎么戴面具？哥，你怎么长得像老鼠啊？就是每天早上一起来，你就感觉你像他欠他钱一样，他烦了他就看不起你，你喊他他又不理你，我就不知道现在他要干什么，我不知道到底是你在养我还是我在养你啊！我上辈子欠你的，你是不是嘛？过来，咪咪。这么肥一只，比我家猫都肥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你瘦。